昨儿看那个咖喱火鸡面，这两口味我都特别喜欢，尝尝。我去便利店了，回来了，买了一小碗关东煮，主要是想吃里面大萝卜了。加水，盖盖，焖它一会儿，差不多了。酱包，摆上一小碗咖喱和一小盘牡丹虾。稍等，我去拿个冰镇馅料去。哎呀，倒一杯冰镇馅料。OK， 准备开吃啊！先来一口咖喱肥牛火鸡面吧，什么时候微波了？哎呀，我的妈妈呀，好香好浓郁的咖喱味儿啊，黏黏糊糊的。火鸡面吃起来也没那么辣了，我觉得稍微加点牛奶或者椰奶更好吃。里面这个肥牛也巨嫩。咖喱酱汁跟火鸡面酱拌起来，太好吃了！再尝尝这个牡丹虾吧，剥好了。我吃起来好软糯呀！哇，很紧致这个虾肉，轻轻一吸，这个虾肉下来了，好甜呀！感觉比甜虾还要甜。这牡丹虾在冰箱里放了一晚上，一点剩菜剩饭的味儿都没串，不愧是美的 M60冰箱。这个新款不仅配置了双系统，有2个蒸发器，冷藏冷冻独立制冷，保鲜不串味儿。冷藏还有 PST 加智能净化科技，9分钟就能急速净味儿。冷冻区还有 PT 净化，冰箱全仓都能净化保鲜，还有3档变温和高保湿空间，不同食材灵活储存。515升大容量，厚度近60厘米，还可以零距离嵌入橱柜，不占地儿，而且想囤多少囤多少。往这关东煮里头稍微加点小麻酱。我买麻酱的肥牛金针菇。我金针菇特别嫩，特别脆。我没想到这个肥牛居然这么嫩，轻轻一抿就被抿开了。还得是麻酱，它萝卜买回来又煮了40分钟。舒服，哎，来口萝卜。哇，这萝卜真是太好吃了！里面吸饱了关东煮汤汁，外面浸满了辣椒油跟麻酱，而且巨烂乎煮的。爽滑，还能吃到里面特别有嚼劲的大块虾肉。我每次举这个关东煮可小心了，生怕淋在这个小甜品上。去拿个勺去，我把它们穿成串了。哎呀，我的妈妈呀！抹茶奶油，中间还有覆盆子。抹茶和覆盆子混合起来，味道特别和谐，既不会很齁甜，也不会很酸，非常好吃。小蒸鸡腿收尾了，哇，又嫩又入味儿啊！吃点小埋汰，大家不要在意啊。行，就这样了，我今儿去啃小鸡腿去了，拜拜。